没事了吧？我暂时护住了他的元神，他的那副木头之躯已经完全不能用了。如果找不到合适的载体的话，他就要烟消云散了。 感觉怎么样？你为什么冒死来救我？我为什么？那你为什么呀？你为什么去送死啊？我已经彻底没用了，就想为你们做点事，这是我最后的心愿。什么叫没用？什么叫没用？ 一声不吭，什么话都不说就去了。你把我们当什么呀？我们都答应你，一定帮你抢回身体。我们都没放弃，你凭什么放弃啊？我爹和我奶奶都已经不在了，我也知道我的事情根本撑不到巅峰谷，不想拖累你们。 月儿，我的乖孙，你受苦了。奶奶还在呢，奶奶没有死。我说怎么跟年轻时的大掌柜长得如此的像？ 真的是你！这是怎么回事？那日，大掌柜被医美所伤，我用墨家禁术将他救活。不过因为经脉逆转，大掌柜的模样回到了十八岁的时候。<laughs> 奶奶，<laughs> 你看。 掌柜都还活着，什么都有可能，我们能把你救回来的，你不要放弃，好吗？小轩，我们会一直陪着你。齐小轩，别放弃了，你答应过我们的，等找回身体，我们一起知错完错。你不能耍赖啊，谢小轩，你的命是我捡回来的，我让你活着，你就必须给我活着。 人的元神正在消散了。